哦，这饮水机的。对啊，拢无啊，拢无半滴水啊，拢无半滴水啊，这起来拢无水啊，你看连水嘛无，配水暖都无啊。民众打开住家的水龙头，只有细细的水源缓缓流出，常常一滴水都没有。想要洗澡，总得自己烧热水。这里是基隆中传路一带山区，居民长期饱受缺水之苦。哎呀，烧水洗很苦啦！啊，即晚若有水来的时阵嘛，安尼足足，你知道吧？会寒呢，啊，冬天啊，找洗热水温温啊，真是寒，感冒着。基隆新山水库蓄水量高达80%以上。是全台最饱水库，但基隆95%都是山坡地，常有高地用水问题。像是中正区和信义区，共有6个里、4所学校、1000多户的居民，常常因为水压不足，加上管线老旧，导致漏水严重，用水量不足，引起民怨。南部你现在电视看得到，都在缺水，共舞停了啊！而我们基隆呢，不缺水呢，但是你看，我们住在中传里，这么。何况自来水公司就在我们附近，就在我的辖区内，竟然没有水可以用。三大龙的水就是，那自来水公司啊，它每天打水有分成2个时段呐，啊，所以讲电力人你爱无水啊。经过实地的会勘，水公司同意新建蓄水池，改善长期供水不稳定的问题。要彻底来解决哈寿山路啊、这个中传路以及正义路一带哈高地用水哈不稳定的一个现象。那这个区域啊，总共有4所学校，那大概有1000多户的住户哈，长期因为不定时的缺水哦，造成民众生活上非常的不方便。那么学校在教学的时候哈，学生也感觉到非常的不方便。那经过将近10年的争取哈，那么今天总算获得自来水公司哈正面的回应，要改善那个高地这用户这一般那个没有水，还有那边这边的管线也是老旧，啊怕那个有时候供水会不正常啊。他们做起来后会改善差不多这边的中正区这边的那个有6个里的。总算水公司计划新建蓄水池，可以提供新义、中正等高地居民使用，3000户受惠。不过工程长达2年，居民只能再耐心等待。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。